正常人的大脑只开发了 10%， 其余 90% 都是处于休眠或者抑制的状态。可想而知，如果大脑 100% 运作，人类将会几咁聪明，力量将会几咁强大。读心唔系呢度，系呢度噶。睇过我呢本小说啊，我将所有嘅预言都写晒落去。预言？你信唔信啊？世界究竟有几多少魔法师噶？有几多少魔法师咧？我真系唔知道，但系肯定你唔系唯一嘅一个咯。